琪生日快乐。好，谢谢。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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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琪生日大快乐，耶！好，谢谢。你好，君琪。那个，但是赵哥讲，虽然小黑很多室友，但是你是他最特别的室友。祝你生日快乐。好。生日快乐！耶！听说你20岁生日要到了，祝你20岁生日快乐。然后呢，对于你，真的是我们那个什么繁星之光，我们两个繁星就靠你一个。开始，君琪，我是赵哥，我知道今天是你生日。小孩子你室友，但是他虽然常常带更多室友回去宿舍，他麻烦你，但是他是很喜欢你，他把你当好朋友，他祝你生日快乐。君琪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上次见到了，好，谢谢。你看你一样争光。总之祝你生日快乐，20岁啊！20岁，20岁是人生的一个重要的里程啊！你可以去好好做你想要做的事情，然后你都可以要自己负责哦。耶！生日快乐，君琪，我不是你的 baby， 但是电子学也是要考100分，加油！生日快乐！停啦！哦，君琪生日哦，生日快乐！嘿，君琪，谢谢你，就是。一直以来的照顾，然后能当你室友算是我的福气。然后在这特别日子里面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然后事事如意，标股加油。生日快乐！君琪生日快乐！然后独立性那个汉，生日快乐！嗨，君琪生日快乐！恭喜你啦，20岁了！有飞机你跟我一样可以去结婚喽！好啦，其实我不认识你，然后希望你20岁的这年可以过得很开心，生日快乐，拜拜！嗨，君琪。听说你是小黑的室友，可是我记得小室友好像都女生啊，没有，开玩笑，开玩笑。20岁，生日快乐！君琪，太久不见了吧？小黑不要笑。因为太久不见的关系，所以我不知道要讲什么。希望你可以你的生日可以很快乐的。喂，君琪啊，
我跟你说，生日没过快乐就死定了你。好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耶！嘿，君琪生日快乐！嗨，好，君琪生日快乐！哦，君琪。嘿，君琪生日快乐！算是20岁了。我可以划船。